你知道古代人是怎么起床的吗？在中国古代，有一种叫做铜壶滴漏的计时器，靠水一滴一滴流下来计算时间。当水流到特定刻度时，人们就知道该起床了。而在欧洲中世纪，居然还有一种特别的职业——叫醒师。他们每天早上会到别人窗户外敲窗、吹口哨，甚至用长棍敲玻璃，把人叫醒，相当于行走的人形闹钟。想不到古代人为了按时起床，也真是绞尽脑汁啊！如果你喜欢这样的冷知识，记得点个关注，不要错过下一个哦。